4064对话，小猴子，妈妈，天上的月亮不见了。猴妈妈，是啊，月亮到哪儿去了？小猴子，妈妈快看，月亮掉到水里了。猴妈妈，对啊，月亮怎么掉到水里了？小猴子，我们把月亮捞上来吧。猴妈妈，好啊，我们叫上爸爸一起来捞月亮。小猴子手刚碰到水，月亮就不见了。小猴子，爸爸妈妈，月亮不见了。猴爸爸，你看，月亮不是还在天上吗？